今年比去年要稍微差点，上海发展的到了尽头。前次我是四月份、三月份来，三月份来的时候有一个包装船是26块一个小时，还可以。到5月份、6月份没有了。 他们说13块钱一个小时，人家都去做了，然后都被他们没工作的人啊，全部被他们包掉了。